兔猫妹妹，它就要变成了一条响尾蛇，看蛇蛇的尾巴摇得多嗨呀！格雷，他的眼睛望向一边，好像在思索什么。布鲁德在这里变成手拿镐子的矿工。加诺德，他在这里是一个异乡人吗？是的。去机器人。哇哦，它是一只非常壮的牛牛，看起来很威武。克拉克，还是头顶锅盖。瑞迪，好可爱的兔子呀。莱姆呢？哦，它嘴巴尖尖的，戴了一个斗笠，应该是一只啄木鸟。小天，她在这里居然是一个月亮小姐姐，旁边还跟了一颗闪亮的星星。哎呦，不错哦。太阳先生是一个手电筒哎，还能够照出一个笑脸。德普勒身上有3块腹肌的喷火龙吗？2颗牙齿尖尖的露在外面。不错不错。大树先生，他在这里并没有茂盛的树叶，而是一棵枯树桩。西蒙，他居然有2根尖尖的脚，身上还有透明翅膀，会是什么飞行动物呢？我也不知道哦。马努，脸上毛茸茸，还有一条长长的尾巴，好像是猴子孙悟空。电脑先生，他居然增加了一个显示器，上面还有一些表情呢。温达在这里是一个小男孩，眼睛大大，脸上还有一颗痣，手上还牵着一只宠物狗。平基是一个戴眼镜的男孩。杰文，最后这个角色戴了一个巫师帽，看起来有点搞笑。好了，今天小动物的节奏盒子是不是变化很大呢？如果你也喜欢，请帮我点赞还有关注吧，拜拜。